我是 Benny， 今天又来煮药材鸡汤。今天我已经买了包装的，然后要发票加钱的。对，不好意思，这个不是打广告哦，这个只是跟你讲，今天我说出的。今天买了一个药材鸡汤，这边写呢可以补气、提神，还有养颜。今天来试一下它的味道如何。如果煮到不好吃呢，是应该是厨师的关系，不是这个包装的关系。所以今天我们来试一下啊，今天我们的材料，我们所要用的就是，今天的材料就是我已经买了半只鸡已经去皮了，哦，还有这刚才所讲的咯，药材鸡汤咯，因为最近很多人都是不舒服啊，很多病毒啊，所以还是补一下提神一下，也是做工超累的。还有这些就是红枣啊，这个芹菜啊，这个所谓这个写的叫什么？忘记了一下子。好 ，OK。还有今天我煮的，我都是不放盐的，因为是健康啊，都是清淡的比较好了啊。OK， 首先我们把水稍微烧滚了啊。我们等下要放鸡那个已经去皮的鸡有些人讲这样子会比较好，因为它会把里面的油那些去掉。但是又有些人讲不需要哦，因为那个才是真正的味道。但是我还是觉得去油会比较好了哦。好了，滚了我们再稍微等这个鸡肉差不多那个油不需要把它弄很熟了，因为等下我们的药材才可以真正的吸进去。因为我们如果煮熟了，我们的药材就吸不到进去了。差不多你看它的油差不多出来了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倒掉那个水，然后我们顺便直接把那个另外一锅弄烧，因为等下我们要把那个药材把它放进去了哦。稍微捞一下，但是不需要捞太够力了，慢慢捞把上面那一层把它放在里面，没有等下你看那些油那些挤出来了哦。等下我们会把它过滤，把它倒掉了。这个鸡肉已经搅上来，但是不是完全的熟只是把里面的那个血全部把它弄出来，那些油因为我们已经去皮了，因为为了健康，把多余的油也是把它去掉。现在出来炸，然后我们把它倒掉了哦。我们的汤水已经滚了差不多可以放药材那个药材我们买，刚才我说买的，我要放进去了，希望就成功好吃了我们最后把这个药材打开了，里面那个药材把它放进去，你要慢慢倒，还有这些药材这些就把它放进去，倒进来对了。然后我们再让它煮多一下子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
鸡叫什么？这是果汁。你把它放进去吧。青菜我们就不要放了，汤要好一些才放下去。好，我们就让它再混合一下，让它在里面混团结起来先，我们才放我们的鸡肉。OK， 来等了久等了，我们的汤终于滚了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我们还是戴手套。今天要吃人参汤喽！OK， 好了，慢慢打开，小心哦。哇，有嗅到味道了。OK， 只是还没有嗅到鸡肉的味道。还好 ，OK。然后我们把火关小，因为我们要煲汤给它入味。2号应该可以了，因为这个锅也很好啊，因为要保持那个温度。所以我比较喜欢用这个锅来煲汤。好，我们开始放鸡肉了哈。我们开始放鸡肉的时候要小心，因为可能汤会弹出来或者喷出来，然后可能会烫到手，所以比较喜欢用钳子的，倒下去也不是不可以，但是还是要小心。然后我们也是要吃要享受啊，慢慢放，要有爱心才吃得开心。慢慢放，你可以放进去啊。刚才我们稍微煮那个鸡肉其实不是熟，我们只是把它炸出来。那这个熟是要在汤里面的，因为它熟的时候，它顺便可以把那个人参营养全部入进鸡肉里面，还有我们吃到有补我们慢慢放哦，这个放进去。还有放鸡脚哦，有些人如果不喜欢吃鸡脚的话，就不要放了。可以不要放的。而且刚才我们把那个渣把它弄出来，等下我们的汤也会比较很美呀，因为已经没有渣了。还有鸡屁股。稍微鸡肉已经入进去了，现在我们已经开小火，所以给它慢慢煲，给它入味了，再煲一个差不多应该是20分钟，应该是够了。然后我们才放最后一次，我们才放青菜，这样给它焖在里面，慢慢烧。好，终于熟了，滚了哦。现在来吃啊，蛮香一下，不知道味道如何。好。